他们可以奉主的名用油摸他，为他祷告。出于信心的祷告要 救那病人，主必叫他起来，他若犯了罪也必蒙赦免。所以你们要彼此认罪，互相代求，使你们可以得医治。一人祷告所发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以利亚与我们是一样心情的人，他恳切祷告，求不要下雨，雨就3年零6个月不下在地上。他又祷告，天就降下雨，地也生出土产。好，我们现在把时间交给邓牧师。可以拿着麦克风吗？我先做个祷告。亲爱的父神，我们感谢你，让我们可以在一起敬拜你，是你的恩膏让我们可以真的是有一个新的心，新的生命，能够有聆听的耳朵，能够听见你的话。主啊，求你的圣灵带领我们，让我们可以真的是明白你的真理，让我们可以知道怎么样的回应，改造我们，让我们有一个充满感恩的喜乐的心，这样的态度来每天用祷告跟歌颂来回应你对我们的爱。主啊，带领我们让我们可以得到真正的医治，让我们身心灵都是健康的。我们祷告是奉主名求，阿们。一开始我应该是先介绍一下自己，因为我是第一次来到大家当中实体的来跟大家分享神的话语。我大概是2年前有在这个网上有跟大家分享过神的话语，那个时候好像还是有翻译的，对，大概2年前左右，是还在疫情当中的时候，所以实体的是第一次跟大家见面，所以是跟大家先问个好。我的中文名字叫邓宇光，邓小平的邓，宇宙的宇，光明的光。我是1979年出生的，所以今年是43岁。我是13岁来英国读书的，所以是大概30年前来到英国。我来的时候是去到威尔森的一个小镇里面去读这个技术学校，这个 boarding school， 在那边完成所有的中学的课程，然后呢到大学的时候呢，就来到 Luton 这边念的是心理学 psychology。 所以读完心理学之后呢，那一年的暑假我就回香港放暑假。我本来是没有基督教背景的，是没有信仰的，家庭也没有信仰，可是小学是去过一些天主教的小学读书，然后来到英国的时候也有一些基督教的一些的活动可以去参加，可是没有人跟我传福音。直到我大学毕业的那一年我放暑假回到香港，我妈妈刚好在那一年的前一两年呢就信了主，所以她其实一直都有跟我尝试传福音，可是我一直都没有去在乎听。直到那个暑假，她给我2本书看，那个都是关于基督教的。第一本叫做《铁证待判》，那个呢就是护教学的书，是解释圣经是不是可靠啊，基督教信仰是不是可以可信啊，是不是很多证据可以支持啊等等啊。另外一本书我看的是类似的，叫做重审耶稣，是一个记者出生了，在美国，他的丈夫还是太太信了主，所以他就觉得是很好奇，想要去做一个深入的研究跟报道，结果呢就访问了很多不同的学者，他的结果就是基督教是非常可靠，不同的证据就罗列在面前。我看完这2本书之后呢，就非常的幸福，基本上我的理性的那一关呢就已经冲破了。然后呢我就
再去认真的去思考，因为我本身读的是心理学的这专业，我就想想看这个东西是不是一些心理作用、啊、是不是因为人性的这个所谓宗教的东西有一个心理作用，所以呢就觉得啊很平安很平安啊很喜乐啊 那样子。我就纯粹是一个研究的态度去看。然后呢看完这些书之后，再看了一些人的见证，就发觉啊其实我念的心理学并不可靠诶。我念的心理学那个理论每年都在变了。我们就是在心理学在大学里面就是在讨论这个理论到底可不可靠，到底有没有别的理论可以推翻，推来推去没有一套的是真理，到底人是怎么样的一个人不知道，其实一个心理学家是。然后呢我在读研究生的时候呢，还有一年读的时候专门是读这个 health psychology， 就是说健康心理学。那我们这一群呢学生呢都是、很多都是抽烟的，我们读的健康心理学呢就是在研究人怎么样可以改变一些健康的行为，比如说戒烟等等、啊、那我们就是在研究，可是我们没有一个人可以去真的去行的。可是呢我比较基督教的见证，就觉得啊真的 这些人有了这个信仰之后有很大的改变呢，是恒久的改变呢。我们的那个健康心理学的那些东西都是短暂的改变，一下下又回去了，都好像不是很有效那样，就让我在思考信仰是一个真的是很有力量的东西，是比我读了几年的大学那一些所谓的理论所谓的治疗是更加的有效。所以就觉得、信仰真的是很可靠的。那个时候我妈就 把我带到一个我家里附近的一个教会里面，有一个弟兄就为我做决志祷告。那就跟我说他怎么问的，他就问说哎，你愿不愿意接受神给你的这份免费的礼物啊那样子。我说愿意啊，可是为什么不愿意，这样子就做了决志祷告。那做完之后就没怎么样，也不以为然了，就觉得是没什么。可是呢我不知道为什么那个暑假我就很有渴慕的心对于神的话语。我那个时候又抽烟又喝酒，常常去 party， 我很喜欢抽烟喝酒啊，我就一直在房间里面一直看圣经，一直叼着一根烟一直喝酒，可是呢就是很有胃口要去读圣经。结果呢就慢慢的大概是做了那个所谓的决志祷告两个礼拜之后，就上帝的灵就在我心中动工，我就觉得我真的是一个罪人，我真的需要在神面前悔改，我知道只有耶稣基督可以救我，他真的是为我死在十字架上，那个是历史的事实，我唯有靠他才可以得救。于是我就跪在地上，我就、祷告求上帝赦免我的罪，只有耶稣可以值得我信靠，我要把我的心我们整个人要交给耶稣，我是属于耶稣的那样子。我做了这样的一个悔改的祷告，自罪的祷告、啊、比较明显的一个祷告之后，我就比较感觉到好像有一个新的生命那样，我就开始做见证了，跟我的朋友、啊、那些酒肉朋友去传福音了，就说我现在一个基督徒了。那他们就吓了一跳，什么基督徒？然后就开始讲这个关于信仰的东西、啊、然后再知道我我现在因为在香港嘛，那些朋友在香港，那我又回来这边继续读书。再过几年回去的时候了，我已经在 Luton 华人教会，就是我读书的那个城市、那里一个华人教会，就在那边受洗成长，就参与很多的侍奉。再一次回去的时候，就几年之后看我的朋友的时候，我就说我要去神学院念书了。那我的朋友就吓一跳，什么神学院念书，怎么样都猜不到你会去神学院念书的人那样子。所以我就很奇妙，上帝就这样使用我，让我可以在一个小的教会可以有很多服事的机会，让我感到上帝的呼召，去了伦敦一个神学院念书，念了三年之后2012年毕业，就回到 Luton 华人教会自己的母会去全职的服事，一直到今天超过已经十年了，在第11年了。我大概是两年前左右被安立成为牧师的，所以很感谢上帝的恩典。这个是我一个小小的故事。我自己的家庭的背景是我已经结婚了，我有一个太太，他是、从台湾来的，在这边读书的时候认识的。我有两个女儿，一个10岁一个7岁，所以我的普通话或国语是偷我的太太过来的、就是他刚来的时候，他来的时候是读语言的，因为他以前在台湾的时候那个英文成绩很差，所以是完全不会，所以是从零开始读上了英文。一来到这个英国，这个在巴我们在巴认识的，他去语言学校我就认识了他，然后就是跟很熟，然后就在一起那样子。那个时候是他完全没有办法去听得懂一般香港人讲的普通话，所以我就逼不得已就一定要讲的一个他能够听得懂的普通话来跟他沟通。所以呢今天我能够这样讲话的，这样讲普通话是完全是因为这个缘故。所以是也是上帝的恩典，
让我因为可以讲普通话，所以我在刚信主的时候也可以参加很多的中国学生的事工，让我在那个时候呢，因为参加了这样的事工有很大的成长，从也因为这样很有可能大部分的元素因为这样，所以更感到上帝的呼召在我的身上。所以今天的我的见证是分享到这里，有机会再跟你们多聊。好，刚刚我们读了这些经文是出自雅各书5:13-18，大家有没有读过这段经文呢？除了刚刚读的时候，之前有没有读过？有读过哈。大家读的时候是不是觉得这段经文是觉得怎么样？觉得是很难懂吗？还是觉得是很正常啊？有没有感觉读了这个经文？因为关于意志的这个经文哈。想说大家应该可能是有一点的经历的，因为我们都会有病痛啊，都会想医治啊等等。这一段经文呢是在雅各书最后的那一段啊，是结尾的这一段，是雅各是好像讲到那样最后的结尾的那一段最重要的东西。其实不是从13开始，应该是从12开始，那边讲到不可启示啊，是就是，不是不是，然后再来这一段。我特别选了这一段是因为特别我想焦点放在医治跟祷告那里，所以是很重要的一件事，祷告啊。那祷告为什么那么重要呢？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是已经是一个基督徒了，因为雅各书是 写在给散居在各地的十二支派的这些犹太人，他们的信徒基督徒，他们应当是明白恩典的，应当是知道他们是上帝救赎他们的，他们是上帝的儿女，他们应当充满感恩的心，那充满对上帝的爱，愿意随时顺服他的心啊。可是要这样的话呢，在这个地上过一个基督徒生活的是需要遇到很大的挑战，那就如第一章所说的，他们会遇到的是失恋啊，是受苦被逼迫。然后第一章说的是什么？你们受逼迫的时候或者说失恋的时候要以为大喜乐，可是怎么能够做到？就要靠祷告。今天要讲的是医治跟祷告哈。我 这边有几幅画是关于 health psychology， 就是健康心理学跟这个 psychosomatic medicine， 就是说身心医学。在讲的是什么呢？是我们的心理、我们的思想、我们的情绪跟我们的身体之间是有很大的关联的。以前的人就认为你的心理有病就是你心理的问题，你的精神有病就是你精神的问题，在脑子里面的问题跟你身体的健康是没有关联的。可是比较现代的医学都可以证明说其实不是，你的情绪有问题，你常常焦虑啊，你常常是很害怕啊，常常很恐惧啊，是影响你的生理的健康的，你会影响你的心跳，影响你的血压，影响你很多疾病等等，是有直接的关联的，是可以是有因果的关系的。所以心灵情绪啊，跟我们的身体的健康是可以说可以看成为是一体的。我读的健康心理学就是读这一方面的一些研究有什么关系等等啊。跟今天的讲题有什么关系呢？就是因为今天的讲题讲到的是医治，那雅各尤其是提到的是身体的医治会痊愈，有病的人要长老去到他们那一边为他们抹油，为他们祷告，然后呢为他们祷告了他们可以起来可以痊愈等等，这个是身体的疾病。可是雅各又提到另外一件事，在同一段话里面讲到他们的罪要得赦免啊，讲到关于心灵健康，关于跟上帝关系的问题，也跟这个痊愈是有关联的。所以我们要知道我们的属灵生命健康跟我们生理的健康其实有某一种的关联的，而上帝是要我们整个人都要健康。我们再读一读好吧，这两节，一二三，你们中间有人受苦吗？他就应该祷告。有人心情愉快吗？他就应该歌颂。你们中间有人患病吗？他就应该请长老来，让他们奉主的名为他们抹油啊。第一点我要讲的是，我们要在任何的情况里面都要祷告，因为在第13讲到的是有受苦的。受苦的雅各特别是想到那些受试炼的，或在逼迫的环境中的，在大患难的当中的，为了信仰的缘故啊，这些的受苦。可是这个受苦也可以包括更广的，任何的我们经历的一切的苦难也可以的。雅各的意思是要我们要祷告，我们应该是很自然吧，因为遇到苦难的时候，遇到痛苦的时候，或者试炼的时候，应当会祷告吧，因为不然的话在这个时候也不祷告，你什么时候才祷告？对不对？我们应该很自然知道痛了
苦了，我们就会祷告。那你祷告的时候就祷告什么内容呢？通常什么内容是啊，把这个痛苦或者是一个试炼拿走，对不对？我不要这个试炼，我不要受苦，不要任何的苦，对不对？这个就是我们一般会这样做的祷告。可是我想说，雅各应当不是想要我们这样，因为他想要的第一章告诉我们，我们要经历大的。我们再读吧，一二三，我的弟兄们，你们落在百般的试炼中，都要以为大喜乐，因为知道你们的信心经过试验，就生忍耐，但忍耐也当成功，使你们完全完美，毫无所缺陷。雅各所想到的就是，我们要在百般的试炼当中，就是很多不同的苦，不同的试炼当中，这个试炼不单单是苦本身，而是上帝使这个苦临到你的身上，让你可以靠着他的能力，用祷告来依靠上帝，来去胜过。所谓的胜过，就是说经历这个考验，这个苦的时候呢，你可以产生出一些心理的一些特质，如忍耐，完全有这些生命的特质可以流露出来，因为经过这个苦练，这个考验，使你可以把这些生命的 特质，好的特质，有忍耐，有完备等等，这一些可以去成长。这个就是试炼，试炼就是上帝给你的一些的考验，或者是一些的包括一些的苦难，使你可以靠着上帝的能力胜过的时候呢，这个过程呢，使你的品格可以上升，可以让你的生命可以成长等等。所以这个是雅各想要我们做的。那我们受苦的时候就应当多多的祷告啊，那个是应该是简单的，可是我们就不要祷告说啊，主啊，求你把这个苦难拿走，而应该是换转过来说，主啊，求你帮助我，让我可以知道这个苦难是你给我的试炼，我可以靠着你的能力，你现在要与我同在，你要给我能力，你要帮助我，使我可以在这个苦难当中是有忍耐，让我的品格可以成长，让我可以更加的完备，让我可以更加的成熟啊，这一方面的祷告哈。当然是也可以，真的是很苦的时候也可以求主就减轻你的苦楚啊，帮助，这些也是可以的。可是雅各想到的是要我们去有成长啊。然后有人心情愉快吗？他就应当歌颂啊！心情愉快，这不单单是不好的事情，这不单单是苦难的，而是我们有快乐的事情的。上帝给我们很多不同的恩典，在我们的周围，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使我们可以歌颂上帝，赞美他，因为认得这些一切的美善都是从上帝而来的，从父神那边而来的。所以，我们有好的东西的时候，歇饭啊，喝水也可以哈。任何的东西，有好的音乐，有好的歌声，有好的赞美，有好的一个教会的生活也好，我们都要赞美上帝，我们要用歌颂来赞美上帝，我们可以唱歌来去敬拜他，唱歌来去感谢他。总之呢，就是要显出我们的心态是一种感恩的喜乐，对上帝充满爱，充满感恩，因为他救了我们，因为他看顾我们每天的生活，因为他给我们有好的东西，美善的东西。所以遇到不好的时候，我们要求告上帝，依靠他；遇到好的东西让我们心情愉快的时候，我们要歌颂上帝。我们可以尽量让自己在一些环境当中更好的去歌颂上帝的。怎么样？可以怎么样啊？可以去教会，没有错啊。你平常的时候你可以播多一点的诗歌，多一点的音乐啊。我最近在听这个英国的基督教电台的广播叫 Christian Premier， 里面的节目是非常好的，有新闻啊，有时事啊，有一些讲道啊，有一些诗歌啊，有一些的访问啊，见证啊等等，就比较可以帮助我们整个心情在一个敬拜的心情，感恩的心情，歌颂的心情当中。如果你们有小孩子的话，更加的重要啊，尽量让他们沉浸在这种的基督教的音乐啊，话语啊，一些的世界观的这个环境当中，有广播的，有电台的，有电视的，有网上，尽量让这些孩子可以从小可以多一点的经营在当中，不然的话你就拱手相让，在这个世界里面，在学校里面，他大部分的同学都不信主的，给他们是唱相反的那个调，这就更难去建立他们的信仰了。我们要赞美上帝，唱歌。这一点呢，我想到的是我们很少祷告，也很少很自然的去赞美上帝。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跟上帝的关系是一个利用的关系。你怎么知道自己是不是跟上帝有一个利用的关系呢？那就问问看自己祷告的内容或次数是怎么样。你是不是大部分的祷告都是要他给你东西，
那他帮助你东西哈。那如果大部分都是的话呢，那你就是在利用上帝。是不知道你有没有被人利用过啊？有没有一些朋友啊，一些亲戚啊，朋友啊，只有要你做事的时候来才找你，对不对？只有要求你的时候哈、啊，要你为他替办事情的时候才找你，你的感觉会怎么样？你觉得很讨厌，不想帮他，因为他只是要利用你，对不对？那有没有一些朋友你觉得是很想帮的，你觉得很喜欢帮这个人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人会来跟你是真的是有建立关系，真的是跟你聊天，会常常会告诉你我很感谢你，你为我所做的对我的意义很大，给我帮助很大，很喜欢跟你在一起，很喜欢跟你聊天，跟你吃饭，跟你沟通，跟你做事情，跟你玩等等啊，你很喜欢帮这些人，为什么呢？因为是你跟他有真正的关系。我们的上帝跟我们也是一样、啊、我们的上帝不喜欢我们只是要利用他，跟他没有关系，只是你需要求东西的时候才找他，他是一跟二、啊、可是呢，这位上帝很喜欢我们像一个孩子那样，就是来跟他建立关系，就是来跟他沟通，就是来分享、啊、就是来感谢他怎么样对我们。我们要在任何的情况当中祷告，保罗也说了要不住的祷告，凡事的谢恩。保罗常常就这样提醒基督徒，我们也应当尽量的去找时间来专心祷告，不可以24小时都做，对不对、啊、可是你可以平常有祷告的心，有祷告的那个心态，那个取态，常常的准备好感谢上帝，准备好赞美他，唱诗歌，也准备好常常遇到什么样的事情都求告他，主啊我应当怎么样，主啊可以给我力量做这个吗，主啊我做这个讨不讨你的喜悦，主啊我做这样做的时候呢，是不是有带给你更大的荣耀，是不是带给人更大的益处，求告他，求他给你智慧等等啊，应当常常对上帝有这样的一个心态、啊、第二点我要提的就是要为我们的赦罪祷告。刚刚我大概提的是我们祷告的内容是什么呢？是不是常常只是求他给你东西呢？给你要买一个房子，给你找一份好的工作，给你找一个对象，给你好好处理了你的家庭的关系，是不是只要他跟你做事？今天我们看到的经文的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则，是要去我们去求赦罪，我们要认罪，我们要去、啊、在这一方面属灵的生命上有一个有、啊、求上帝来帮助使我们可以更新。我们一同来读，再读一下这两节、啊啊、第14节好不好，一二三，你们中间有人患病吗，就应该请长老的长老来，让他们奉主的名为他抹油祈祷。好，等一下哈，在第14节呢说到有人患病，这边呢应当是讲的是身体的疾病，当然是这个翻译呢是、患病 sick， 这个就 是 be to be weak， 就是软弱的意思，可是呢应当是这样的一个翻译呢是很好的，因为是、需要去人家做过一些 word study， 就是研究这个字眼的时候，原文的时候，在这个情况里面应当就是身体的疾病、啊、然后呢有患病的人他就应该请长老，教会的长老来、啊、教会的长老是谁呢？就是负责带领，负责牧养，负责教导的这些教会的代表，教会的负责人，他们要来到这个患病的人当中。为什么要他们来 去到他当中呢？就是因为这些患病的人可能是蛮严重的病，不能够不方便去到教会当中，不能够见到弟兄姐妹，不能够见到这些、长老、啊、所以呢长老作为教会的代表就应当去到那边探访他。所以呢我们的教会是应当有这样的探访的事工的，不一定是单单是牧师或长老去做，而是有一些人代表教会去做、啊、去关怀这些患病的人。怎么样去关怀呢？就是让他们奉主的名为他抹油祷告。奉主的名就是依靠这位主耶稣基督，我们是能够成为一个基督徒，我们也要依靠耶稣基督来去使这个我们的祷告可以成就、啊、这个就是奉主的名、啊、所以是上帝听这个祷告来去医治好他的、啊、为他抹油祷告。抹油的意思呢可以有两方面，一方面呢就是在一般来说在古代抹油抹这个橄榄油就是有一些医治的功效，这个医治的功效可以是镇静、啊、可以说是止痛、啊、有这些舒缓、啊、伤口的一个作用、啊、可是在这里呢我想说雅各主要不是要指明这个医就用来做医药的用
共用的。主要的是抹油来说明是他的这样的祷告是要把这位病人分别为圣出来。所以另外一个观念就是在旧约里面我们看到就是分别为圣这个观念，抹油、先知会为祭司也会抹油，然后呢君王也会抹油，他们是代表是什么？分别出来分别出来被上帝使用在这里呢，对病人这样做的时候呢，就是要把这个病人分别出来，来象征着他要受到上帝特别的关注。在这个祷告里面他们去关怀这些病人，把他抹油，就是要象征着这个病人要被分别出来，上帝要特别的关注他，关怀他，要听这个长老为他的祷告。所以是有这样的象征性的意义，被分别出来得到上帝的关注。再来十五节我们一同来读，一二三，出于信心的祈祷可以使病人康复，就必叫他起来，他若生了罪就必蒙赦免。好，到这里，好，到这里，好，到这里，好。出于信心的祷告，所以刚刚说到的是长老要抹油为他祷告，然后说出到信心的祷告，这个信心的祷告不是一种特别的祷告的方式，而是这些长老们他们对上帝是有信心的，是信得过上帝要听他们祷告，要去医治这个病人，也上帝相信上帝是掌管一切的，他有至高的主权的，上帝可以选择现在医好他，也可以选择以后再医好他，也可以选择有一些原因上帝没有听这个祷告可是呢后面说可以使这个康人可以病人康复，所以说是可以的，可以使这个病人康复的。可是当然不是意思不是说这个长老每一次祷告就一定百分之百的只要有信心就一定可以康复，因为呢这样的话呢就代表这个长老好像是完全知道上帝的旨意，是不是因为我们都是有罪的人，我们都是孩子，其实我们不知道什么事情怎么样去发生是最好的，可是按照这些长老看到这个病人得到医治应当是最好的，也有信心的去这样医治，他信心去祷告的时候呢，也相信得过上帝在掌管这一切，上帝要怎么样去回应这个祷告，他的旨意都是至高无上的，都是最好的，最有智慧的，这个意思是可以使这个病人康复的，是大有功效的，没有错，是应当是有信心的去为他们的得医治特别的祷告。所以这个信心的祷告就是为这个病人在这个情况当中做出一些特定的一些的祷告的请求，比如说你今天是胃痛，我就可以来到你当中，我会为你祷告分也可以抹油不一定是抹油没有特别的功效特别的功效是在于这个祷告因为奉主的名来祷告是祷告有的一个力量不是抹油，抹油是一个象征性，把你分别出来，上帝又特别的关注你，为你的胃祷告，你头疼为你的头祷告，你什么疾病我就为你这个疾病祷告出于信心的祷告是可以使你康复的，可是当然是追告有上帝的旨意在上面我们不可以僭越是上帝无论他怎么样去回应，什么时候回应，什么时候医治或者是暂时不医治有他的智慧在 OK， 我们是不够智慧的，我相信得过上帝知道他在做什么，可是呢这个经文鼓励我们要有信心的去这样去祷告，上帝他在掌管，他要特别的关注你，他是想要你康复的主必叫他起来所以这个是好像一定会发生那样，没有错，这个起来就是病会医好可是这个是不是说一个绝对的应许，每一次他都一定会这样做等一下我会再多说一点再来说他若犯罪就必蒙赦免，然后呢身体医治之后呢立刻就来到他若犯罪就必蒙赦免的意思，就是说有可能他的疾病是因为他犯的罪如果是因为犯的罪才生病的话然后呢他必会蒙赦免的，因为他身体得到医治就象征着他的罪得到赦免，所以这边是给我们一个看见，就是罪跟身体的疾病有可能是有关联的这边说到有可能是有关联的，所以当我们有病的时候是一个很好的时间去认罪的，去悔改的，因为当我们得到上帝的赦罪的时候，我们不单单是心灵感到平安，我们的心灵会更加的健康，而这个心灵的健康也会带来身体的健康，也会起来的不是说每一次都是这样可是这边是有一个这样的一个观念在我们再来读十六节，一
二三，所以你们应当彼此认罪，互相代求，这样你们就可以痊愈。一人祈祷发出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啊、然后呢，再转下来，本来是长老，然后呢，连接下来就所以你们就是基督徒们，弟兄姐妹们，你们应当彼此认罪，互相代求，这样你们就可以痊愈。所以是借着这个病、啊、这个病人的病，然后呢就教导弟兄姐妹，你们应当彼此认罪，互相代求啊！你们要心理的健康吗？你们要认罪，你们要悔改，你要彼此代求。你们心理的健康也会带来身体的健康，来带来痊愈啊！有这样的关系，可是不是百分之百每一次都这样啊。然后呢，说一人打祈祷所发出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这个一人不是说一个特别义的人，或是一个特别厉害的基督徒，而是基督徒们、啊、是一般性的一个义人。所谓的一般性的义人，就是我们每一个基督徒都是受到耶稣基督赦罪的恩典，都是蒙赦罪的，我们都是上帝的儿女，都是在神国的里面，我们都能够被称为义人。所以是基督徒们义人、啊、跟上帝有好的关系的人、啊、所发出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刚刚说到这个抹油的问题说过了，这边是讲到、刚刚所说的这个、我们的生病、啊、是不是因为罪的缘故、啊、刚刚说可能有，可是可能也没有。这边呢，就是耶稣在约翰福音第九章所说的，就有人生来是瞎眼的，有人就问耶稣说啊，是不是这个人有罪，或者他的父母有罪，他才 生来是这样子啊？耶稣说不是，不是他犯的罪，也不是他的父母犯的罪，是为了彰显上帝在他身上的作为，然后就行神迹救了他。所以说耶稣的意思不是一定说你身体有病就一定是犯了某一些罪、啊、不一定、啊、可是有可能是、啊，可是呢，耶稣又在另外一处第五章十四节，在店里遇到那人，那个人就是瘸腿的那个人，然后被耶稣拯救的，被耶稣医治的，他痊愈了，就对他说：“你已经痊愈了，可以走路了，不可再犯罪，免得招来更大的祸患。”就意味着他之前的瘸腿是因为他的罪的缘故，所以是又好像是有。罪是会带来你的疾病或是缺腿或残疾，又好像是不是完全是因为刚刚耶稣说的、啊、不是你犯的罪，也不是他那个父母所犯的罪、啊、是为了彰显上帝的荣耀，不一定是，可是好像也有关联、啊、这个就是圣经要我们所理解的。还有在哥林多前书第十一章二十九到三十节说到圣餐的时候，那个教训的时候说到什么，如果不分辨是主的身体，就是吃喝在自己身上的罪了。这个是在责备哥林多教会里面的人，有一些人不分辨主餐的时候，那个是主的身体啊。因此啊，不明白上帝的福音啊，因此你们中间有许多人是软弱的，患病的，而且死了的也不少。所以这一些人在哥林多教会被上帝审判，他们有患病的，有死的，这个是上帝对他们的罪的一个审判。再说有关联，可是不是每一次都是有这样的直接的关联。所以我们基督徒应当怎么做呢？就不是说每一次头痛，每一次牙痛，每一次有任何的病的时候就说一定是我有什么罪，可是是一个很健康的做法，就是趁你在病的时候、啊、你就好好的祷告。 OK， 祷告不单单是求上帝医治你身体的罪，而是借着这个软弱的时候，哦，那个 OK 哈，是在你软弱的时候，很脆弱的时候啊，你就很意识到你是在完全在上帝的手中，你意识到你的生命不是不能够依靠你自己，不是你在掌管的，因为你无力了，你很脆弱，你能不能够活下去都不知道、啊、这个状态、啊、完全是依靠上帝才能够活下去那样、啊、的时候，就一个很好的时候，可以让你想想你自己的属灵生命状态是怎么样，是不是你有一些罪，上帝要借着这个时候来提醒你，要引导你悔改呢？所以在这个时候不要浪费你的疾病，不要浪费你脆弱的时候，你要好好珍惜这个机会。
刚刚说到的是要雅各要我们彼此认罪哈，互相代求。讲到认罪的时候呢，我们就觉得很不愿意，对不对？我们在基督教生活的时候很少会认罪，也很少会更少会彼此认罪。认罪就好了，自己认就好了，还要在人家面前认，在别人面前很丢脸，这个感觉。在基督徒的圈子里边，我们比如说，等一下我们有没有茶点呢？哦，没有茶点了。就是说如果有茶点的时候，大家聚会的时候通常会聊的是大家生活的事情啊，就算是关于属灵的生命的时候呢，或者教会的生活呢，你就会讲你好的一面，你的侍奉怎么样，你做了多少做了多少做了多少啊，那样子在表现你好的一面给别人看，很少会愿意把自己不好的一面罪的那一方面表现给别人看的。可是我们要反过来去想，不是不好，这个其实在别人面前承认自己的罪是好的，是让我们可以悔改，是我们可以得到赦免，是我们属灵的生命健康，还有是你的身体可能也更健康哦。认罪呢，不一定是一种很痛苦的事情了，不一定是啊，有时候很痛苦啊，可是你可以不用讲的那么痛苦，来让彼此更加容易的承认。可以完了之后我们分享的时候啊，不单单是讲生活，你可以分享到是啊，我最近觉得要对太太很有忍耐很温柔是很困难的，尤其是她常常批评我的时候啊。那这个也没有讲得很惨啊，对不对？你在分享你的一些软弱啊，一些难处啊，因为你很想做得更好嘛，可是你又做不到啊，那这个很正常。那你可以这样分享的时候呢，也可以讲多一句啊，请你可不可以为我祷告？那你就可以为对方祷告了。那你是为对方祷告那个人的时候呢，你的祷告你可以说哦，求主啊帮助这位弟兄或这个姐妹哈，他跟先生他跟太太相处的时候是有点困难，觉得很难去忍耐，求你帮助他，给他多一点的忍耐，多一点的温柔等等哈。你可以再加上哈，求你赦免他不忍耐不温柔的罪啊，他没有爱他的妻子像爱自己的身子一样，他没有去顺服他的丈夫如同顺服你顺服主一样，求你怜悯他赦免他的罪啊。你讲的温柔一点，不要那么指责啊，不要用祷告来骂人啊，而是真的是出于爱，想要他可以领受赦罪的平安，这样的心态。然后呢，他听到你这样对他祷告的时候呢，他的心就开始软化下来啊，自己可能也祷告说阿们，主啊，我真的是得罪了你，得罪了我的太太，得罪了我的先生等等啊。这样的时候呢，就会得到赦罪的平安啊，赦罪的平安，心理的健康，很有可能也带来身体的健康。也有一些的研究说，就可以说指向于这个结果是什么呢？是常常祷告的人，祷告的基督徒比没有祷告的人啊，没有常常就是那个祷告的人，他们的疾病的康复是更加的快的。有一些数字可以指向去这个方向啊，不能够每一次就不是说每一个 case 都是这样，可是总的来说，一般祷告的人跟一般不祷告的人相比的时候，那些祷告的人的康复的那个速度是更加的快的。所以我们要为了我们的赦罪而祷告。最后的一点呢，是我们要有大有功效的祷告。为什么是大有功效的呢？我们第十六节，我们从第十六节开始读吧，一二三，所以你们应当彼此认罪，互相代求，这样你们就可以痊愈。一人祈祷所发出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来，以利亚是与我们性情相同的人，他恳切祈求不要下雨，地上就3003个月没有下雨，又祈祷天又下雨，地就生出土产来。好，我们看见雅各最后说一人祈祷所发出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他给我们的例子就是以利亚。以利亚是旧约里面一个很有名的先知，他能够敌对很多巴利的先知，彰显上帝是在他那一边，听他的祷告，行神迹等等。可是呢，雅各要我们关注的不是以利亚这一边很厉害的这一方面，要我们关注的是这个是谁，是性情与我们相同的人。他是人，他是有软弱的，
他是害怕的，他是有恐惧的，他是被追杀过的，他被追杀的时候很害怕，有很忧郁的，可是他抓住上帝，他祷告，他没有说自己觉得是很苦读，就自己一个人，可是他祷告，那跟上帝的关系很亲密很亲近，上帝就告诉他，以色列人在亚赫哈王的管制之下，他们犯了很大的罪，这个罪就是拜偶像的罪，所以耶和华要去审判以色列地，审判亚哈王，说 要三年零六个月不下雨，要有旱灾。于是这位以利亚就按照上帝的心意去祷告，他为了这三年不要下雨，他不是要三年下雨，他站在上帝的这一边，知道上帝是对的，就是要为这个事情祷告，上帝就真的是按照他的祷告，三年六个月没有下雨。然后呢，时间到了，他知道上帝的心意，他又去祷告，天就下雨了，地就生出就出产来。这是几年不下雨是不可能发生的自然的事情，这绝对是超自然的干预。雅各要我们看看以利亚是跟我们性情相同的人，跟我们是一样的，他可以祷告你也可以祷告，他会软弱你也会软弱，你跟上帝，他跟上帝 的关系很亲密，你也可以跟上帝的关系很亲密，他可以透过祷告行神迹，出这个超过于超自然的一些 的事情，你们也可以，是大有能力大有功效的。他的意思是 要这样让我们知道。亲爱的弟兄姐妹，那到底信心的祷告是怎么样呢？刚刚我们读到信心的祷告，有些人会觉得是完全没有疑惑，好像这个长老来为这个病人祷告的时候，信心的祷告是不是完全没有疑惑，按照你所祷的你就这样信，告诉自己我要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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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定会成就的一定会成就的，这样子的好像不是。因为在耶稣在福音书里面马可福音九章的时候，有一个爸爸，他的儿子被这个鬼附啊，被这个鬼折磨得很惨，于是呢他就求耶稣来救他，救他的儿子啊，让这个鬼可以离开这个儿子啊。耶稣就问他，你有没有信心？这个人呢，这个爸爸就说，我有，我信，可是我信的不足。然后呢，耶稣就行神迹来救了他的儿子。耶稣好像是在称许这样的信心是有信心，是有信心没有错，我信，可是信的不足，求你帮助我。这样的信心好像是耶稣觉得是值得称赞的一个信心。这样的信心是不是有疑惑呢？这个信心是不是说一定会成就，一定会成就，一定会成就呢？好像不是。所以这个心出于信心的祷告，不是说盲信，说硬告诉自己，为自己洗脑，说这个一定会成就，不是这个意思。所以出于信心的祷告也不是坊间有一些基督教圈子的说的，说我要赶这个东西出来，这个是有疾病的鬼或疾病的东西在你的身上，我要赶你出来，我命令这个东西出来，也不是一个命令式，因为是什么？因为这个是一个祷告，祷告是请求上帝来做事，不是你命令那个东西，祷告是你跟这位上帝沟通，不是你跟这个病人对话，命令那个病人里面的东西不知道做什么东西啊。所以什么是属于信心的祷告呢？我刚刚说过了，就是一个特定的请求，主啊，我看见这个事情这样的话，这个疾病被你医好的话应当是最好的，我为这个病祷告，求你医治他，求你使他不要痛苦，求你使他可以起来，求你使他可以康复等等，这些是特定的祷告，出于信心的，信得过上帝的主权在上面，有至高无上的旨意，他怎么样去做，他有他的智慧。我们是小孩子，你要记得我们是小孩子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我们其实不太知道什么东西是对我们最好。你们有孩子吗？有孩子吗？有没有很小的孩子啊？很小的孩子会跟你要很多东西，要这个要那个要那个，如果你每一件事情都顺着他给他的时候呢，你整个家里就会大乱了，你整个家里就不能够运作了。那我们在上帝面前也是一个小孩子，我们也没有智慧知道这个地球应当是怎么样的运作，如果每一次你的祷告上帝都按照你的要求去成就的时候呢，你想想看你会变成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人。想想看，不管你是多成熟的一个人啊，如果你祷告的内容每一次上帝都会按照你祷告内容成就的时候，你很有可能
不单单是变成一个小孩子，你很有可能是变成一个 baby。 为什么呢？那你每次遇到失恋的时候，对不对？你的丈夫顶撞你的时候，或者是他没有做到你满意的时候，你很生气的时候，你会怎么样祷告？你又怎么？主啊，求你改变我的丈夫，主啊，求你使他可以做到满我的意，主啊，求你使他可以变成一只小绵羊那样，完全的去迁就你。你完全没有失恋，你所有的一感到的一点的失恋啊，一点点的苦的时候，主啊，求你拿走，主啊，求你拿走，主啊，求你拿走的时候，你完全没有机会成长。你在这样的环境当中是绝对不会有忍耐，绝对不会有更完备完全的属灵的生命，不会成长到像耶稣那么样的一个美丽，这样对你来讲是绝对的不好。你不会越来越成长，越来越像一个成人，而是会倒回去变成一个 baby。 一个 baby 怎么样？遇到 不喜欢的时候又怎么样？叫，哭，哭的时候你不听怎么样？哭到那个声音都干掉，那个肺都咳出来那样，好吧，很痛苦的那样子，你就会慢慢变成那个样子。这个时候呢，其实并不是对你最好。所以呢，我们要知道上帝的主权是在上面，他掌管一切，是有他的美意，有他的智慧。有一句话我很喜欢的，影响我很深的一个牧师叫 Tim Keller， 他有一些话呢是写的很长，可是呢，是里面的是内容是很好的，好像很难理解，其实不难理解。这里的字应该每一个字应该都会啊。我们可以的话，可以跟我读出来，我再解释给你听。一、二、三 ，God either gives you what you ask for, or He will give you what you would have asked for if you know everything He knows. OK， 第一句头一半就很容易了。你祷告的结果两个可能，一个可能就是上帝按照你所求的给你，对不对？你求什么？你求要份好的工作，你求了一个好的对象，你求了一个找到一个好的房子，对不对？按照你所求的就给你啊，或者是 or he will give you what you would have asked for if you know everything he knows， 或者给你的是什么呢？就是如果你知道上帝所知道这一切你会求的东西，如果你有上帝的智慧，你就知道你要求什么了。上帝要给你的就是那个东西，或者是按照你所求的那个东西。所以怎么样都是有上帝的美意，有上帝的智慧在后边，只不过是我们有时候不满意，是我们没有上帝的智慧，不知道他所知道的东西，对不对？我们以为今天生病，今天不好，今天或者是失业，是绝对是一个不好的东西，没有错，暂时我们有限的智慧看到是这样。可是如果我有上帝的智慧的话，看到后面的发展是怎么样的时候，看到这个事情在我的生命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可以之后带来什么样的祝福的时候，我绝对会选择上帝给我的这条路，绝对会选择今天能够经历这个痛苦。所以这个就是上帝的智慧。所以鼓励大家，我们要有力量，我们要有效的去祷告。我们是被称为义的义人了，可是我们很多时候是并不是那么有义。守义的意思就是说你完全能够守上帝的律法，被上帝完全的接纳的这个身份地位。可是我们有义未有，就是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是我们的大祭司，他为我们牺牲生命，他为我们献上自己，然后呢，他现在是坐在上帝的右边，他成为我们的大祭司，是我们跟天父之间的中保，他为我们在做什么？为我们代求。我们很多时候求的那个心态那个动机都不良的，我们求的可能是错误的东西，可是不要紧，我们还是可以勇敢的去求，勇敢的跟上帝说，跟他对话，跟他聊天，他会告诉你什么是他的心意，他会借着上帝的话语，借着圣经，借着弟兄姐妹，也借着圣灵也给你的带领，来让你明白真理的。你整个所有的祷告虽然是错，可是我们的大祭司他在父上帝面前，他正在为你代求。意思是什么呢？我们的祷告没有错，我们是透过他，我们的祷告去到父上帝那里的嘛。透过他的时候，他为你代求，是把你不合神心意的这些祷告转化过来，变成合神心意的，来替你跟父上帝求。然后父上帝就按照你的益处，按照上帝他自己的荣耀，按照他自己的智慧，他自己的计划，来去成就这一切完美的祷告。
所以我们可以很有信心，就算是我们不知道上帝的心意是什么，你也可以求，你也可以按照你所知道的求，你求主来帮助你，因为我们的大祭司他是义人来的，他是完全公义的，他所祈求的上帝一定会成就的。我们可以很有信心，很有力量，知道这个是有功效的祷告，来去求我们的上帝。所以总结一下，今天的我们要知道的是，我们要有力量，有功效的祷告，大有功效的祷告。我们祷告的时候的内容要求上帝的赦罪，我们要认罪，我们要悔改，我们要追求心灵的健康，就是与上帝和好的关系，这种心灵的健康。我们要求的是在任何的情况当中祷告，在开心的时候歌颂上帝，在苦的时候我们要呼求上帝来帮助我们去胜过这一些的试炼。我们这个祷告结束。现在父神，我们感谢你，你给我们有祷告的权柄，这个不是每个人都有，而是你重价买赎回来的儿女，我们可以来到你的面前，称你为我们的天父。主啊，我们感谢你，你为我们代求，你的圣灵也要住在我们里面，教导我们怎么样去祷告。主啊，就求你改变我们，让我们更加的渴慕，每天都愿意跟你聊天，跟你说话，跟你建立关系，感激你对在我们身上所做的一切。感谢你，你有你的大的智慧，我们虽然是不懂，可是呢，我们可以依靠你。主啊，帮助我们，也软化我们的心，让我们更加的愿意分享自己的软弱，分享自己的罪，而追求的是我们属灵生命的圣洁。主啊，带领我们，给我们有一个更新的心灵，让我们呢常常用祷告的心来到你的面前，感谢你，歌颂你，向你祈求。我们祷告是奉主名求，阿门。